对，来1次、2次、3次、4次，啊，要再来1次吗？哦，再来1次。人家很饿了，你不要这样。好，再来1次，好。你好乖哦，你好乖呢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毛。这是我们家的比基尼，来比基尼，来再来1次，来再来1次，好，好1次1次，啊，还要不要？还要再握，赶快给人家了。不要这样欺负人。我没有欺负他，他自己跟我握的，我没有。就代表他吃不够，他还想再吃，他还要啊！是你要握手，我没有说要叫你握手啊，我没有说叫你握手。还要了，还要吃啊？哦。啊！你要说话啊！你不说话，我怎么会知道你还要？你是欺负好人。啊，好不好吃？啊，好不好吃啊？好不好吃啦？懒得理你。啊，你要吃，抬起来吃啊！对了，头抬起来吃，头不要低着吃。啊，你说还没，那个假料的，就手就伸了，先吞下去啦。我看看吞完了没？吞完了没？他很急啊。还没，你还没吞完呢、啊。先给我。坐下。啊，对，好乖。不要那么急啦，慢慢来啦。好，给你吃。它旁边不是有那个小叮当，要按一下就要吃东西。啊，不然你按这个，那我就给你吃。按一下，对，按一下，不是啦，按这个，按这个啦，不要握手啦，按这个，这样。哦，来，会不会？来，按完要给人家东西吃。按完就有得吃，来，啊，对。好，那就给他。要这样才会学会去按，就是你。会不会来？不是这边呐、这边跟你说这边，你看着我这里，看这里。你把食物放在那个上面，它就会自己。它食物放在上面，它就直接吃掉了，它不会去按它了。按这边，好。好了，比基尼。来跟观众说，大家不要忘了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你的小铃铛哦，拜拜。